彭彭今天来个清水的牛排啊，碳水是必须的，蟹脚上配个大蒜啊。手抓整起来啊，继续算数学。今天羊腿配两个小包肉啊，
羊排要不要吗？算是水之家，先叫上。干活的事情。抓整起来啊！小羊腿之间，三十岁之间交错骨。Thank you.
我们最爱的羊排蒸起来啊，三水水就是要裹上它。哎呀，小羊羔啊，今天的。稍等，好，第一次欢迎乘坐公交。